的素贞老师。好，各位嘉宾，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是素贞哈，我来自于台北。那过去的我是在德恩堂眼镜担任物流的主管。那在偶然的机会，姐姐就跟我分享说，她在学美容。我心里想，姐姐从来也没有学过美容，那她就推荐我来上这个美容顾问的研习。我就当时我就先来上这个课。我发现我上完这个课的时候，我有一个感觉，公司有一套简单易学 SOP 的一个复制系统，让我们可以轻轻松松的学。那学完了之后呢，自己也要练习，然后呢有上线的带领。那这位上线呢，我看到他的时候更不得了，他已经是60、70岁了，他是姐姐的老师哦，但是呢比姐姐还要更棒。那上完课了之后呢，我就找了很多的异业结盟，像这个是在美发店，这个是服饰店，这个是餐厅，我就大量的分享跟异业结盟。那这个是我担任讲师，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复制了非常非常多的分店，他们来自于各行各业。接下来我觉得这一套系统，公司教我们这套系统真的是非常的棒，所以呢我自己在经历了一段时间之后，我发现我可以来辅导他们，所以呢这个呢是在苗栗的明德我们办的一个体验活动，我协助下线在办活动。这个是在庭院你看我们2、3个我们也可以做这也是在庭院这是在花莲主农里办的一个活动，这个也是在花莲。那你会发现说产品非常非常的好，那顾客认同我们的产品非常非常的高。那在这边呢右边这一位是一个家庭主妇，左边这一位呢站在我左边的这一位呢是一个原本在火锅店上班，他也没有什么技能，那也来当我们的行动美容师。那你看他们也可以自己在家里办他自己的一个体验的活动。这个是我来当这个美容顾问的指导老师。那上面有2位，你看男生他们是兄弟，然后妈妈都来参加我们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全家都可以经营。那经营这个事业呢其实可以很开心，我们就是创造一个很快乐的一个团队，在玩当中晚上也可以体验。这是公司送我的房子，你看有没有保你用完可以让公司挣入的那在这里今天真的我要非常非常感谢公司让我从不会到会，让我从不懂到懂，然后呢更让我呢学习到一个如何复制分店的一个方法。在这里呢真的非常感谢我们的陈总监的一个教导，还有感谢所有的上线群。好，今天就是我简短的一个分享，最后祝大家健康美丽成功快乐。